见面了，我是吴印杰。今天给您分享什么成语呢？今天给您分享这个成语叫做临可绝景。说春秋时代鲁国有一个很年轻的君王叫鲁昭公，在自己的国家里头待不下去了，跑到了齐国要求政治避难。当时齐国的国君是齐景公，听说了这件事就跑来找鲁昭公了，说你为什么不在自己的国家好好的经营而跑到我这儿来呢？这鲁昭公一听说，您不知道啊，我在我自己的国家待不下去了。为什么？我小时候就有很多人围着我转，但是我跟这些人呢没什么亲情，也没什么感情。现在我长大了，很多人向我进谏，我也不听他们的话，而现在跟着我说假话的奉承我的人越来越多了。我现在呀，就好像那秋天的蒿草，表面上看起来不错，其实根底已经烂了，这秋风一起就把我给连根拔起了，我感到很孤立，所以跑到您这儿来了，想请您在齐国给我安排个住处。这齐景公一听说好吧，转过天来齐景公就来找他的谋臣晏子，说晏丞相，我觉得鲁昭公这个人呢也是口快心直的，心里想什么嘴上就说什么，很老实，我想呢帮助他回转自己的国家，稳固他在自己国家的地位，您看怎么样？这晏子一听说代王不可。为什么不可？鲁昭公这种人就好像逆者不知水，迷者不知路。什么意思呢？就是说一个人掉到水里了，恐怕有淹死的危险，证明他平常就没学过游泳。有一个人迷路了找不到路了，证明他平常就没记过路。而迷者不知路这种人又好像临噎而绝景。这有什么意思啊？就说一个人吃饭吃到一半噎住了，要用水送一送，挂井来不及了。鲁昭公就好像这种人没有远见，所以您帮他也没有用。临噎绝景就来自于晏子对鲁昭公的评价，后人把它改成了临可绝景，比喻事先没有准备，到了事情发生了才想办法。好了，今天的成语故事就到此结束，我们下集再会。